来了！我靠，来了！我去！朋友们，看到那一帮是啥了不？公鸡。都说公鸡好斗，我还真不信了。今天我来试探试探啊，他有没有这个领地、这个抢争领地这个意识啊？我也扮演一只公鸡啊，我扮演公鸡，看他能不能过来一张啊！来。来了！我靠，来了！我去，跑过来了！啊！我这过来了。朋友们，服不服？服啊！真是高手。公鸡好斗，它有领地意识，它不允许另外一条这个野生的这个公鸡，或者说这个跟它争强好斗。你刚学的公鸡还是母鸡叫？我学的公鸡呀。那我是公的，我不学的公鸡吗？那你来个母鸡叫，看它能过来吗？来，母鸡不一定过来了。母鸡啊。你看啊，这母鸡，它也发愣了，害的是公鸡。又来了！再次把它叫过来。我看他今天挑战一下我模仿公鸡打鸣，我看我学完公鸡打鸣，他能跟我一起学公鸡打鸣不？你来一下吧。又来了！还在找，还在找，朋友们，要打鸣，快了啊！这两个鸡它愣住不动，就在思考问题啊，就在思考这声音大，这声音是叫的啊。哎呦，我的亲娘嘞！我他妈累的，我这累的一身汗，他好像很敷衍我。可以啊，你已经成功把他唤醒了。哎呦我去，牛！你有病！那个，拜拜。啊！Oh my god！
家人们，今天咱们挑战一下，以前学狗叫狗不能出来，今天我试一下，我学鸡叫鸡能不能出来？没学出来。刚才我们路过看那个，这里有个院子，有个鸡，看能不能出来啊？不吵架吗？我再出来！我操！回去了，又回去了，又回去了！我操！我操！真出来了！绝了！绝了！一墙之隔，一墙之隔。动了没？动了，动了。我瞅你，它就在门口。就在门口是吧？我看能不能把它叫出来啊！再来一声啊！嘿嘿，滚一边！这不学个鸡叫你叭叭叭叭的。朋友们，我换个位置啊，回那边去啊，看着高低我把公鸡我得搂出来，因为我是杀猪。你急得跳起来的那种声音，急得那个跳起来那种声音。哟，跳车上去了，他张了下嘴。哟，他想要叫，他拍翅膀了，来攻击一下子，来，给他系起来。叫，叫，叫，朋友牛不牛？叫，叫，哎，牛逼！打了一下你。哎呀，朋友们，今天晚上，朋友们，这就是口技的魅力，服不服？服。拉屎。哎呀，祝大家大吉大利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！你看这憋出屎都憋出来了，操！哎呀妈，是他，是他，是他吧？是他不？啊，是他。哎，好像就是他，就他。哎，刚才追着人家快递的时候，咣咣。对，追一个快递小哥。嗯，你看，朋友们，收拾他背负的懵逼了，朋友们啊，太小样，还找不到了吧？给我嘚瑟！我告诉你，遇到我就相当于是遇到你太爷爷了啊！让他懵逼一会儿，他现在巡逻呢，他过来了，看看这了啊。哎，哎呀，听说刚才是你呀，追人别人咬啊？你看没？你不挺嘚瑟吗？啊，你嘚瑟呀？嗯。啊，别找不到啊，别好奇啊，别溜达天的呀。来一嗓子。我操！哎我去！啊，朋友们，哎呀，你来一嗓子。找不到了吧？哎呦我去！
觉这个狗真机灵啊！在哪呀？我的亲娘啊！跑哪去了？来吧，再把它叫过来啊！3、2、1，转过来。哎呦我操！2秒到达战场。叫下是吧？来，口准说让我叫下来，朋友们，这大哥挺有意思。挺有意思，说让我叫下来。小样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藏起来，藏起来。我藏起来，我藏那个地方，藏着。玩呢？哎呀，朋友们，还找呢？迷茫了，迷茫了，彻底迷茫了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请记住真理，现在是和谐社会，尽量别吵吵，有啥事好好商量。刚才这条小白狗挺嘚瑟，人家送个快递还咬人家，这不人家快递小哥跟我说了，让我收拾一下子。你看我收拾他倍儿服的，今天晚上这狗得做噩梦。行了，今天视频到此结束。我怎么感觉我有点想护食？